前，人们在4月开始收获，躺在高高的谷堆上面笑着。我穿过金黄的麦田，去给稻草人唱歌，等着落山风吹过。你从一座经过我的小镇，把歌送给我一个人唱歌。我穿着透明的衣服，给你一个人唱歌，全都是我喜欢的歌。我们去大草原的湖边，等候鸟飞回来，等我们都长大了，就生一个娃娃，他会自己长大远去，我们也各自远去。我给你写信，你不会回信，就这样吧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，谢谢大家。